这就是任何人都能用的罗非鱼的干散饵料，要粘，手一捏就粘了。比如说我现在是捏的比较紧实的一个状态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就从水皮到水底的这个过程当中是不会有任何的散落的，看到没有？开始脱落了，一层一层的脱落。我上那么大是给大家好看啊，钓鱼不会上那么大坨的。同样的一盆饵料，你稍微的捏散一些，这样就成一个三角炮，下水之后立马就炸，看到没有？立马散开。如果你要把它改造成搓饵，拿出一点点的鱼饵来，再来这里稍微的加那么一点点的水，拼命的揉，揉到你自己适合的状态就行了。越揉越黏，越黏越没有雾化，越好上钩，但是鱼越难吃。现在就是一款罗非的软黏底钓罗非、黄辣丁、叉尾回，只要爱吃腥、爱吃臭的这些鱼饵，都能钓得起来，啊！看到没有？就这种鱼饵可塑性非常的强啊！你想怎么调整，你就怎么调整。而且里边有很浓的这种油枯味、腥味的高蛋白的这种油枯的这种味道啊！什么添加剂、小药啊、状态鱼饵什么都不要，只要加水就行了。所有的状态和味型都已经调整好了，不是那种黑坑的那种非常浓郁的那种味型啊。这种味型就是适合钓野钓的那种鱼型，有那种很重的这种油的味道，也就是这种蛋白的味道，腥味有一点点，臭味有一点点，然后有那些鱼爱吃的那些谷物的那种味道啊。